你征战多年，身子耗损得一塌糊涂，却始终存着一份好底子，丝毫不懈。我以前就想，定是你们府中有高人，仿佛是药宗的手法。若我能请教一二，必定能有所获。心甘认真的样子特别好看，一看到你这样，就想起当年在南疆，也是因此而意中你。那会儿真好。小燕，你可一定不要被人给一刀劈成两截呀，我还有好多事儿没做呢。所以你坐在那儿等了我一晚上，那如果有人劈我，我就气得鹏鹏还在等我回来，我保证不被劈成两截，好吗？这样也可以呀。草木踏山雨，笔墨皆云歌，但凭生死事，不输爱曾深。苍山对月沉，寒人隔霜冷，白雪浮生，恰遇红尘。离道君山涌出耳闻，魂走千淘酒，江湖隐于失存，是以无愧问心者，沉溺如顽童，山河为人。飞沙如云魂，大漠荒于是愚蠢，不与此人路且长，怀旧人闻。飞蝶扑火之念一瞬，林冲山神，百年孤魂，越沧海一世新人。你种的蛊果真无法可解？有啊，以毒攻毒，一头跳进万古池，想想确实让人有恃无恐啊。阿瑶啊，反正我早该死在你手里，你恨我又下不了手，又不爱我，所以这样一来也算是两全其美吧。那怎样才算是喜欢你？只要我们还有一个人活着。宝贝儿，你在嘀咕什么？没什么。你也会一直在这儿是吗？是的，我会。不轻举众人，愿山落无如念离尘。敢用铁甲冷，旌旗扬，愿我道德退敌三分。日月影，长随我身。树流花千篇，酒一樽，三句俗成，不容忽略，愿同根，保尘守贞。故土雪浇温，青青处芦花霜重，刀锋未冷，旧时中气息尚存。须臂问经纶，生前世斩旧世间，饮血红尘，浊气流，我的何能？乱世何必真，不过是醉来天真，大梦同尘已未尽，长风万文，过客与归人。
中山河别后，人间相逢谁回身，沧海一瞬。秀宝，你有没有什么愿望呀？有啊，我希望你。有啥？没什么，我希望你明天早上给我们做甜豆花吃。